今年贵庚49，50了。那你现在整形科医师？不是，我是开整形外科。开整形外科，对对你当老板？老板之夜。OK， 所以请很多医生。对，请了医师，不容易。还好啦。对，那会打呼吗？还是声音的问题？打呼。打呼的问题。很严重，大概有20年了。20年了。有没有做过检查？有。在哪里测试？第一次在高雄长庚。那时候大概5年前。5年前。是中度了。中度，多了几次？20出头次。不止了，刚刚40几了。40几次已经进到中度了。那我大概在3年前，2年前了。2年前在医大睡眠中心有再做过一次，他说比较严重，大概60几次。60几次。那这样子会影响到你的睡眠品质？我经常会打瞌睡。吃安眠药反而会加重。我都吃 Stinos， 不然就 Emovent 这样子。这样才能够睡得着。现在是这样才睡得着。然后就比较容易就是很累，还有就是会一直打呵欠，还有就是比较容易易怒了。对，容易痒。对，没有错。这个氧气不够，确实是会燥。那后来有在义大做了矫正牙套。牙套有没有？刚开始有帮忙。那个许士斌那个。对啊。刚开始有效，后来就没效。就效果就。那时候做牙套的时候，还需要靠药安眠药睡觉吗？也是一样啊。还是要吃。但是打呼声比较小，后来他那个没有办法调整了，大概就比较严重。现在是非常严重，我太太经常是要跑到隔壁去睡。对啊。有时候我先睡，我没听到，可是中间醒来就会睡不着。OK， 好，那心脏跟血压都还好吗？血压有点偏高，大概也是有时候会是130、130、90、80几。那没有，心悸比较厉害了。有时候会心悸。我经常心悸，我大概心跳有时候都会到100、110。所以心脏内科的医师说心电图都还好。都很正常。因为我有做过几次的那个开刀嘛。开什么？抽脂。太漂亮了。所以有做全麻，那都还好啦，都是在这个大概7、8个月之内。那个肝脏功能都还好。都很好，非常好。没有 B 型肝炎。都没有。那这个有没有那个脂肪肝？轻微。胆固醇有没有变高？都正常。血糖都正常。都非常正常。不会。不会。头痛腰酸背痛。会。肩颈酸痛。肩颈酸痛，可能跟打呼也有关系。对。爸妈会打呼吗？会。两个都会。像爸爸还是像妈妈？全家都打。像妈妈啦。全家就是。小孩都是。全家都会了。5个的小孩。你们兄弟有5个。对啊。那谁最严重？我跟老二最严重。都没有治疗过，没有手术过。没有。没有。所以这个是。